关心中央空服人员罢工的代志，这个中央空服人员继续咧罢工，已经超过累计取消这400个航班，影响88000名的旅客。这嘛是台湾历史上最大的空运瘫痪的记录。早起，中央航空伫南崁的园区举办股东会，楼下就是工会罢工现场，透早到工会成员爬起3公尺悬的升降台，表达抗议。 工会理事胡小轩徛伫3公尺悬的所在，向在场空服员证明抗争的决心，强调罢工合法。我们不会担心，因为我们相信我们的会员都是非常团结的，而且我一直都在这边，会陪着各位会员走到最后一刻。你们可以轮班，但是我永远在这边陪你们。 南崁罢工现场，一名阳性空服员接单回国就赶过来，讲到空服员甲地勤之间的冲突，把口拢红起来。 当我看到那个画面的时候，其实我很难过。我觉得我们一直被不公平的对待，在这时候被凸显出来。中央劳资对立，中央航空表示，目前有10几名组员委托公司帮忙讨回罢工三宝，归队组员也在统计，但是确定增加飞往曼谷、巴厘岛班机。不过，所甲工会数字拢无共，斗袂好势。 有一位会员，他因为特殊状况，他自己的家人是公司的员工，那他本身他们家里的反弹就是有一些旗舰。到底偌济空服员愿意飞？双方的数字有出入，但是敢若是6月24，中央就取消108班的航班，影响的旅客大约23000人。劳资双方什么时阵才会当回到谈判桌？外界拢真期待。